醒了啊，看来是没事了。啊，怎么是你啊？我娘呢？她刚才哭得快晕过去了，刚把她送回去。不用你来看我笑话，你走。大小姐，是钱月小姐救了你，若不是她，你已经没命了。你确实该减肥了，这么重，费劲巴拉的把你拉上来，我容易吗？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！你要觉得她好，你去伺候她呀！啊，我娘呢？我爷爷呢？为什么他们都不来看我呀？为什么他们总是向着你？你走，我不想看见你。你闹够了没有？啊，把这碗姜汤喝了。不用你家好心。你以为我愿意管你啊？我是怕你把事情闹大，害得家里鸡犬不宁，又得让爷爷平白无故操心。爷爷他独宠你，他忧不忧心，与我何干？唉，我知道你在气我什么。你放心吧，无论是家产还是豪宅，我都不会跟你争的，全都是你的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志不在此。谁知道你是真心还是假意？要我说呀，你为了一个男人要死要活的，还掉到水里去，真是丢死人了。你不就是因为我跟你抢景世子吗？景世子这个人啊，你就别考虑了，忽冷忽热，神经兮兮，一般人根本就消受不起。多少夫妻都是成亲之后才热乎起来的，凭什么我不行？哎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其实你没有你想象中那么喜欢景世子？怎么可能？景世子是何等人物呀？锦衣雪华玉颜色，回眸一笑天下清。有哪个女子不倾慕于他？你是不是故意骗我退出，好独占景世子啊？我承认，荣景是有那么一丢丢帅，少女芳心萌动可以理解，可是你真的了解他吗？在我看来，你对他的喜欢就像是一个粉丝对明星，迷妹对爱豆，就像一个购物狂对限量版包包的渴望。爱豆？什么是爱豆啊？我只听过黄豆还有巴豆。唉，这么跟你说吧，正因为荣景是云端高扬，望不可及，所以你才希望得到他的垂青，以满足你的虚荣好胜之心，能让你在天盛女子中脱颖而出，更能让你在我面前威风凛凛，以显示你的不平之气。我说的对吧？海誓山盟听得多了，可这掏心掏肺的事儿，有哪一件是一个男人能为你做到的？这个世界上除了父母，没有人能为你做到这个地步。你不要为了一个不相干的人，伤害了亲人的心啊！你真的是云浅月吗？怎么说话？怎么说人话了是吧？哎，怎么说？你也是我唯一的姐姐啊。可是他们为什么都那么喜欢你啊？连爷爷跟黄姑姑也是。从小到大，有什么新衣服都让你先挑，有什么好吃的也都先给你送过去，连吵架都帮着你。我看见爷爷对你那么偏爱，我真的很难过。堂姐，爷爷和黄姑姑是对我疼爱有加，可是我从小就没有父母，被人指指点点，骂我是个纨绔的野丫头。你愿意用父母的陪伴来换取我现在的一切吗？好，快把姜汤喝了吧，一会儿就凉了。简月，简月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简月，你没事了？我怎么了？你过来。哎，干嘛呀？你这臭丫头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？
离这个恶毒的女人远一点儿，你就是不听。哎，是不是她故意推你落水的？啊？谁故意的？你说谁恶毒呢？说的就是你。若浅月伤了一分一毫，我要你好看。哎，谁告诉你是他把我推下水的？吓人啊！哎呦，我说这谣言怎么来的呢？今天啊，是我路过正好看到堂姐不小心掉下水了，所以顺便就把她救上来了。哎，你错怪她了，给她道歉。听见没？给我道歉！浅月，你让我给他道歉。快点！你要是不道歉，你今天休想走出这个门。哎，怎么着？觉得本世子风流倜傥，爱上本世子了，想留我在这过夜呀？下流！你个登徒子，我才看不上你呢！长得还算是有几分姿色，不过喜欢上了本世子，神女有心，相王无意啊！道个歉，听到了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主子，凤凰关那么远，你又有病在身，就不能跟皇上推脱掉吗？出去散散心，也未必就不好。这是些治时疫的草药，我多备了一些，毕竟是去闹水患的地方，防患于未然。还是你思虑的周到，贤哥，带上吧。上官公子，你也不心疼心疼主子，劝他不要去呢。公子自有分寸，你好生照顾就好了。主子，那你这次去凤凰关真的不告诉云郡主啊？好歹也朋友一场。你若有心，我便成全你，把你送往元王府，这样你就能日夜守着云郡主身边的小丫鬟了。小丫鬟，是那个牙尖嘴利的吧？没有的事儿，我跟彩莲真的不熟。哦，原来叫彩莲啊！我还好了，此次和三殿下同行，我们更要小心谨慎。是。月姐姐，月姐姐，哎，叶倩，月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什么事儿告诉你个这么开心？好消息，我被皇上赐婚了，我要嫁给四殿下了。叶清然，当然了，恭喜你啊，终于如愿以偿了。我对四殿下的心意你可是知道的，我终于要成为他未过门的妻子了。我一定要把这个好消息啊，第一时间告诉你。瞧给你乐的，恨不得马上当新娘子呢。我告诉你啊，女孩子一定要矜持一点。除了叶清然，谁都不配娶我。哎呀，这宫中有了你们两口子，恐怕之后是永无宁日喽。你可别笑话我，我成亲当日你可要来啊！那必须的呀，我还得给你备份大礼呢。那我告诉你一个消息，什么呀？景世子要去凤凰关了。凤凰关？什么地方？听说是一个特别小、特别小的关外之地，正在闹水患呢。凤凰关，会不会第三个宝贝指的就是在凤凰关呢？啊，你也想去？谁说的？哎，你是听景世子说的吗？怎么可能？他那张生人勿近的脸，我会自讨没趣吗？当然是我相公告诉我的啦。咦，还没过门就叫相公了，真是肉麻。我去置办我的嫁妆了啊！走了，一定要多买点，做美美的新娘子啊！好嘞，放心吧。凤凰关。不是，你怎么总跟着我呀？因为我想陪你一起玩。真是个跟屁虫！今天是你父皇的大寿，你不在宫里，不怕姑父扒了你的皮？父皇不会的，最多也就是罚我抽血，我不怕。最重要的还是跟你一起玩。小丫头，等等我！
不管有没有结果，这一次我再也不会偷偷躲起来了。借酒壮胆，借酒壮胆。小丫头，小丫头，你出来！小丫头，喊什么喊呀？大喊大叫的干什么呀？啊？小丫头，你干嘛？一身酒气，你怎么喝成这样？我没有吓到你吧？我就是想来看看你。你现在看到了啊？今天是我娘的忌日，我要去我娘坟前祭拜。先不跟你说了啊。哎，小丫头，干嘛？我其实有话跟你说。那你说呀。那个，我月儿，三殿下，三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有事找月儿。若四弟不介意独自在外等候的话，我和月儿说完话后，倒是可以和你顺路同返。巧了，我也有话必须要跟小丫头说。有什么话，等月儿从凤凰关回来之后再说吧。小丫头，你要去凤凰关？啊？我……四弟，你喝得太醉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别误了我和月儿的事情。三殿下，我不。刚才清冉跟我说他有事情要跟我讲的。清冉，什么事啊？没事。喂，清冉！月儿，明日一早我来接你，我们一同去凤凰关。啊？你愿意与我一起吗？好啊。我听说凤凰关常年有水患，洪水泛滥，说不定去了能帮着做点事情呢。这个是同心结吗？这个打法，好像是以前我教你的。不是，是采莲刚刚教我的。不可能。编织的手法是母妃独有的，不可能被外人学去。月儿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没有啊。我突然想起来，今天是我娘的忌日，我要去她坟前祭拜。我先走了。娘，对不起啊，这么久了才来看你。这段时间发生了好多事，一时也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其实，我不是云浅月，我也不是您的亲生女儿。哎，我的本名叫李云，是来自另外一个世界。10年前，我不知道自己怎么了，就莫名其妙的来到了这儿，莫名其妙的附了云浅月的身。我也不知道真正的云浅月去了哪儿。哎呀，反正这些年我都没有找到回去的办法。前段时间，望春楼的一场大火，又让我丢失了记忆。我也忘掉了之前我跟三殿下的约定，爱上了另外一个男人。娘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啊？其实也不用想那么多，反正我迟早都要回去的。在这儿的一切，不过都是一场梦罢了。娘，你在天之灵，
给我指一条回去的明路吧，也保佑你的女儿可以早些回来。参见公主。臣等奉王上之命来天圣回礼，并谨代表王上和乐旗举国，恭贺公主大婚之喜。参见公主。阿乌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启禀公主，这名婢女听说您远嫁天圣，所以自己去求王上，要做您的陪嫁侍女。王上念她从小就服侍你，又怕您一个人在这边孤单，所以就答应了她。阿乌，你能过来陪我真是太好了。公主，父王他过得怎么样？王上身体康健，只是心中思念公主心切，且因国事繁忙，不能亲临天圣看着公主出嫁，不免心中有些遗憾伤怀。是孩儿不孝，不能侍奉恩亲在侧。王上虽然不舍公主远嫁，但是对于天圣这门婚事还有四皇子，可是大为满意呀。王上让臣转告公主，只要您婚后与驸马过得和乐美满，便是对他尽的最大孝心。我一定会过得很幸福、很美满的。父王永远都是最惦记我的那个人。殿下，您看这喜服花纹和样式可以吗？殿下，您看这绣球的大小合适吗？殿下，您看这烛台是摆在外屋还是里屋呢？殿下，这花冠你是选金色还是银色的呢？殿下，别跟着我！烦死了！站住！再跟着我，罚你们出去当苦役。爹，乐旗的使臣已经入城。看来，四殿下这门亲是要结下了呀。结得好。三殿下这边你婉拒也是对的，否则你也要跟着去凤凰关，生死还不一定呢。爹，你说皇上这是什么用意啊？皇上为四殿下选了个有靠山的妻族，你呢，只给了三殿下。但是你一声婉拒，皇上这会儿也没有说定，也没有说退。看来三殿下是不堪大任啊。这孩子多了，新添的也就多了。哎，这门婚事不成，你应该感到高兴啊！你怎么还为三殿下愤愤不平呢？他好不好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只是想到了我自己，被他连累。爹，你可要向着我。快点快点！一会儿呀，给黄姑姑也送。怎么又是你？我不想跟你吵架，你别听我说话。哎，真是晦气！你说谁晦气？说的就是你。这扇子有多珍贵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坏了。那你知道我的云鬓花颜脂还有仙姿玉容粉有多值钱吗？现在洒了。云鬓花颜，仙姿玉容，我看你是庸脂俗粉，俗不可耐吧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哪轮得到你对我评头论足？你把刚才的话再说一遍。我堂堂南梁国世子，你要我重说我就重说，那我多没面子啊！南梁世子是吧？恐怕区弹丸小国，说不定连我们天圣边郡都不如呢。没想到你不仅长得不好看，见识也短浅。我南梁国力之盛，岂是你个黄毛丫头晓得的？既然南梁这么好，世子又何必千里迢迢来我们天圣呢？我劝你啊，要是有骨气的话，哪儿凉快去哪儿待着去。香河姑娘可不要自作多情，我住在贵府完全是因为浅月。哼，追着小姑娘满江湖的跑，不知道世子是居心叵测呢，还是厚颜无耻？这就不劳你挂心了。反正我住在云王府，是云老王爷答应我的。这云王府还轮不到你做主呢。哼，真是晦气。
阿乌，你看这个好看吗？公主戴什么都好看。我看看。南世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能来，我怎么就不能来？我有话要跟你说。说吧，什么事？我不同意。我不同意你嫁给叶清然。你们回乐旗去，这哪儿也比不上乐旗，人更是比不上。对，是乐旗是哪里都好，可是就是没有清染呀。所以他在哪里，我就在哪里。你呢，也应该找个正儿八经的事儿做做了啊。你谁都不许嫁，你要嫁也只能嫁给我。嫁谁也不会嫁给你。烂柿子花心大萝卜，见一个爱一个。你怎么不去找你的浅月了？哦，你来晚了一步，恐怕你的浅月要跟三殿下跑喽。浅月要去哪儿？凤凰关啊，清染告诉我的。他一个人去的吗？当然不是了，有三殿下、景狮子。怎么啦？你也要去啊？4个人凑一队打马球啊？还是折子戏？哎，你说这个，清染会喜欢吗？还是这个？老板，你们店里的东西我全包了，就算是砸也别卖给这个傻女人。给我，真难看。三殿下，陪我坐会儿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一直在等你。等我？去凤凰关，是因为我吗？我只是想听你说句真心话。其实我就是觉得老在府里待着挺闷的，想出去走走。三殿下，明日一早，我准时来接你。青暖，你们天盛的皇宫真大，这殿宇楼阁真好看。岂止是殿宇楼阁啊，此刻在你心里，这风也是香的，树荫也是美的吧？你别说，我还真的感觉到了一丝丝的甜味了呢。我看啊，是你心里甜。怪不得我最近总爱笑，就连半夜醒来都是笑醒的，我脸都快笑僵了。哎，对了，青暖，你可别笑话我啊！没想到我能和自己喜欢的人长相厮守在一起，我这辈子都没有这么开心过，真的。我怎么会笑话你啊？两情相悦，长相厮守，本来就是一件很幸运的事。可是天底下并不是所有人都是这么幸运的，所以我要更加感谢老天爷待我不薄啊，让我遇见了浅月，遇见了你，还有清染。对了，我成婚以后是不是可以经常跟你见面啦？对啊。行了，那你别送我了，过了前面那个石亭就是西宫门了，我认识路。那是南角门，不是你常常出入的西宫门。我再陪你走走吧。是吗？我进宫次数这么多了，我以为我对每条路都很熟悉了呢。宫院路深，就像人心一样，不是一朝一夕就能摸透的。所以，在很多事情成定局之前，多加考虑总归没坏处，知道吗？
行，小丫头，我不能让你跟着三哥走，我更不能娶那个野蛮的公主。什么皇子，什么家国天下，我都可以不要。我只要你去凤凰关，是因为我吗？我只是想听你说句真心话。我到底该怎么办？算了，还是先去凤凰关，看看能不能找到第3个宝贝。老爷，这些时新的水果，你要不要烧一些啊？不行，这个太熟了，路途遥远，还没到呢，这已经熟透了。是，快去，换些生点的。老王爷，您看看这些布料还行吗？我让你给小姐准备点厚的衣服，你们倒好，直接把原料准备了。难道让浅月边赶路边裁剪衣服？蠢！那可以用来当被面吗？3殿下的队伍里缺得了被子吗？赶紧换掉！爷爷，我就是小出去几日，用不着这么大动干戈。这你就不懂了，这叫穷家富路，多准备点错不了。爷爷，我这一出门就特别舍不得你。哦。那把东西都卸下来吧，小姐不走了。哎呀，爷爷，我过几天就回来了。好，另外把家里新做的衣服都给浅月带上，哪怕是香河的，将来再给她做。那姐姐不得气死了。没事儿。哟，这浅月妹妹是惦记我的新衣裳呢。哎呀，姐姐的东西那自然都是好东西嘛，是吧？那当然，谁叫我眼光好呢？云王爷，这是要搬家呢。3殿下，路途遥远，还是多准备一些东西的好。还请3殿下多关照浅月，早去早回，免得老夫担心。云王爷放心，这是我的提议，自然要将月儿平安送回。好，浅月，这次是3殿下盛情邀请，我才让你去的。要不然，以后可不准随随便便再出门了，听见没？下不为例。月儿，我们也该出发了。爷爷，那我先走了。上路吧。告辞。你自己多保重啊。哎，浅月，你不是跟景世子走得近吗？怎么又跟3殿下走了？你说说，你怎么那么水性杨花呀？怎么好男人都被你占了？哎，你又在跟浅月瞎说什么呢？你这个蛇蝎妇人！你什么意思呀？我好心好意提醒他。好心好意，这话你自己说，你信吗？反正我不信。你蛮不讲理！我就蛮不讲理了，谁让我长得帅呢？哼，我还长得美呢。美？你还不如采莲呢！我跟你说。马备好了吗？已经准备好了。站住！去哪儿啊？怎么又碰到你？没有穿朝服，你肯定不是去上朝。今天休沐。哦，你要偷偷跑出去玩，我也要去。哎呀，姑奶奶，是我父皇让我去办非常紧急的事儿，很保密，很危险。危险我就更应该跟你去了，我得保护你啊。你保护我？当然了，你不让我去也成，我就去找皇上伯伯，说你欺负我。最好说我悔婚，终身不娶。哎，你说不娶就不娶啊？休想！贤哥，公子呢？上官，主子在大殿吧？哎，这是我特制的丹药，你跟在公子身旁要格外留一些，特别是上次那丹药，可一不可再，千万劝着些。你这次不跟着去了？我要去了，谁管家里的账？再说了，我还要去寻几味草药。你生病了？休得胡说。公子，一路保重。放心吧，这个家就交给你了。
不长记性。主子，前面是云郡主和采莲，还有三殿下。主子，咱们去打招呼吧。三殿下，闲杂人等也要一路同往吗？都是自家人，何来旁人？父皇日后若要追究，我自领罪责，不会牵扯景世子。撤！月儿，咱们也出发吧。去。撤！月儿，你看那边，有点像我们上次去的那个地方，是不是很美？主子，主子，我真心为您打抱不平。往日郡主跟前跟后跟着您，她怎么能半路换人呢？主子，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，但有什么事情不可以跟郡主好好说吗？属下知道你在吃醋，因为原郡主和三殿下心里越酸，说明你越在乎。主子，再这样下去，原郡主可真会被别人追走的。闭嘴！这么多话，看路，瞧。家主，我已经派人换了官家的衣服，混进队伍里，以保三殿下周全。我们还要跟吗？不用了，我们抄近路先去凤凰关替三殿下打点，做大事还是小心点好。家主，你就不怕有朝一日三殿下会负了你？我若不信他，就不配站在他身边了。小丫头，等着我！我不能娶那个野蛮公主，我不能再软弱了。哎，月儿，你没事吧？玉，小姐，你没事吧？这马怎么了？来人，撤！还说不在乎，掐！撤！三殿下，是马蹄长掉了，得需要将这马掌重新给钉上。需要多久？大概半个时辰。这么久？现在赈灾要紧，还是先到驿馆再说吧。那可不行，这马掌不钉上，万一小姐出什么意外，可如何是好呀？月儿，不如与我共驾一匹马。你既与我同来，所有人便都知道你是我叶天意的人。既是如此，与我共乘一骑，有何不可？云郡主就别为难大家了。倘若你真出现什么闪失，三殿下定会军法处置，到时候我们可开罪不起。撤！啊！小丫头，小丫头！我就知道，我总是晚来一步，所以你永远都看不到我。我知道，就算我放弃联姻，放弃唾手可得的一切，只要你心里没有我，这一切都是徒劳。
小丫头，你不明白也罢，反正守护你这件事情，是我叶清染这辈子竭尽全力必须要去做的。你知或不知，又有什么关系呢？立刻着手去办，此事绝不能耽搁。是，去吧。大人，三殿下明日要来此下榻，你可得给我定好了，千万不能出任何差错。要是一不小心怠慢了三殿下的尊躯，本官唯你是问。是，下官知道。大人请。公主，公主，雨下这么大，拿把伞吧。叶青，你怎么在这淋雨啊？在等你回来呢，就知道你一定会回来的。那你要找地方躲雨啊？躲起来你就看不到我了，看不到我你就……哎，叶青。头晕，我不想喝药，我想睡觉。你怎么这么傻？快传御医。是。
参见三皇子殿下，参见云郡主。下官冯时到，有失远迎，还请恕罪。冯大人，好久不见。哎呀，三皇子殿下一路舟车劳顿，甚是辛苦。下官已经备好了宴席，特意为三皇子殿下您接风洗尘。冯大人，我家主子虽然不是王臣将相，但也是圣上钦派的特使，此次治水的主官，为什么对我家主子视而不见？哎呦，参见景世子，下官有眼无珠，怠慢了您，还请景世子不要责怪。下官这就领路，一会儿自罚3杯，给景世子赔个不是。冯大人不必了，在下奉公办事，拒不饮酒。你还是先找人领路，带我们到宫署下榻吧。是，请。月儿，等一下一起去吃晚宴吧。这里的风土人情别有一番风味，你又是个爱好热闹的人，我正好陪你看看新鲜。不必了，三殿下，我这一路舟车劳顿的，确实有点疲惫了，就不去了。那我送你回去休息。不用了，有采莲陪我呢。三殿下还是以公务为重吧。也好，回去好生歇息。